肾脏受损十大信号。如果你发现自己尿频、小便有泡沫、早上眼睑或脸庞水肿、下肢浮肿，那你可要当心，因为这是肾脏毒素堆积和受损的信号。中医有道，肾为先天之本，肾脏是肾精水之源，五脏六腑之根，机体之本。肾脏对维持人体内环境稳定至关重要。现在人类居住的环境不断恶化，人们吸入的空气、饮水、食物中的农药残留、重金属污染物及致顽疾物剧增，导致肾脏负担越来越重。肾脏毒素堆积、肾脏受损的十大信号如下：第一，尿频、尿急、尿痛和腰痛；第二，尿多或尿少，长起夜，夜尿多；第三，小便有泡沫，这是蛋白尿；第四，排尿不畅，小便里带有小沙石；第五，早上眼睑或颜面水肿，下肢浮肿；第六，嘴里有难闻的尿味、氨气味；第七，偶尔血压高，头痛，头昏眼花；第八，肉眼可以发现血尿，尿色转深；第九，恶心呕吐，乏力，腿软；第十，皮肤瘙痒，足跟痛。所幸的是，自然界有两种有助利尿抗炎、清理尿路与肾脏的天然草药，帮助改善问题。这三种草药是洛神花。实验发现，洛神花有利尿作用，将它与利尿剂并用，效果明显上升。洛神花也有助抗焦虑、镇定及抑制大肠汗菌和口腔细菌，还可助保护肝脏、改善胰岛素阻抗和肾脏问题等。此外，洛神花萃取物能助清除脂肪，并抑制脂肪产生累积与其细胞分化，可调节脂肪生成与排泄，而且有助瘦身。在中药效用上，洛神花益血养气、顺肝醒脾，可活络气血循环，通常对暑夏燥热性的虚火上升、全身倦怠皆具改善作用，也有生津止渴效果。圣茶猫须草帮助清理尿路，维持肾功能。猫须草也叫肾茶或爪哇茶，由于喝了排尿清澈无味，中医称为童子茶。中国中医研究院专家认证，猫须草改善各膀胱湿热问题，例如前列腺、肾及泌尿感染问题，效果又好又快，能吸附并清洗肾脏、前列腺、尿道污垢毒素，清理尿路，维持肾功能。《带医药典·党哈雅》记载，肾茶具强筋补肾、利尿排石、清热解毒、抗菌的功效，被历代傣族人奉为圣茶。翠叶马兰，别名黑面将军、化石草。马来西亚大学在1999年开始研究翠叶马兰的抗癌功能，经过四年的努力，发现翠叶马兰在抑制肝癌和乳癌发挥不俗的成效，有意改善泌尿系统结石问题，辅助调节血糖。根王洛神胶囊萃取洛神花、猫须草与翠叶马兰精华，高度保留和浓缩其天然活性成分，更易人体吸收，全面辅助利尿抗炎，促进代谢和排毒美颜。根王洛神胶囊60颗加20颗免费，售价新币48元，在新加坡各大中西医药材店均有出售。询问电话6562-5526，询问电话6562-5526。